很开心看到各位哦，我个人觉得，所谓情人节呢，读者就是作者最好的情人，所以真的很开心看到各位。那我也非常荣幸今天能有机会跟李刚导演一起对谈关于《小王子》这个故事。那我的角色比较特别，就是我是负责帮刚导把这个剧本改编成小说的一个改编撰写这样的一个角色。其实在这个过程之中呢，我会真的感受到说，刚导对于一个台湾电影的一些想法跟热情，所以其实真的很希望那时候我们在构成整个作品的开始以及开会的过程中，就听刚导分享了很多他在创作之中的想法。其实那个时候还没有听到木马集团可能会开一个这个分享会的时候，我就有在想，真的要很希望能有机会让刚导把这些事情实际的说给各位读者、各位观众来听哦。那所以今天第一个问题就是想先请刚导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怎么会想到说要做想飞这样的一个主题的电影，因为它这么的特别。大家好，我是李刚，我是想飞的监制兼导演。这个题材因为我这些年都做监制了，那这个题材我自己弄完之后，我实在太喜欢了，我实在什么都交给别人拍，我就自己下来当导演了，把自己拍掉半条命。那为什么要拍这个电影？我从小就觉得世界上最帅的男人是战斗机飞行员，我一直想当战斗机飞行员。那不过爸爸当校长了，联考的时候还是没有考空军官校。我到小时候总是觉得那个穿那个橘色的衣服，戴着那个船型帽，还有那个锐变眼镜，后面是军刀机，那个我真的觉得是帅毙了。要看一些空战的电影，然后其实就是因为家里住在宿舍嘛，很封闭，又是联考，又是一个戒严的时代，想飞就是一种想自由、一种浪漫的憧憬。我到国中之前都跟李安睡一张床上，到国中才有自己的床。在国中之前，每天晚上都跟他讲那个空战的故事给我听，这样把我哄睡啊，就是那是一种真的会接近会飞翔的一个自由飞翔的世界。那后来我还是没有考空军官校，我考空军官校可能就没有这部电影。那到了之后我做电影，我大概也做了20年电影。台湾的电影大概90年到08年之间是死掉的状态。那个时候电影开放嘛，一开放就全部被好莱坞电影吃掉了，商业电影就被吃掉了。艺术电影搞了2年，观众也跑光了，那就90年到08年10几年的时间，台湾电影是死掉的状态。我之前拍了一部电影，已经是最末期了，就是09年拍的《条子阿布拉》，拍完之后台湾没有电影工业，我就是这一批最倒霉的，就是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这一批导演。那之后到了我02年开始进口发行电影，之后也做连续剧。之后就到了06年开始做监制，就是制造这个要讲很长了，今天不是上电影课，就是整个台湾的电影工业。那做监制就是电影也是跟所有上中下游一样嘛，它上游是资金啊、内容啊，这是上游做的事情；中游就是制造啊，就是前置后置拍电影，这是中游的；下游就是发行。那我开始做监制就是个反上中下游，你要找钱财、找人才、找题材啊。就我在10年的时候，我看到了那个manga，我心里就想，4个小流氓都能红成这样，我拍4个飞官还得了？后面是F-16跟幻象啊，那多像了。那可是当时，这也是个梦想，因为你战斗机你要在台湾你要怎么拍？台湾没有这个电影工业，你要怎么做？然后军方也20几年没有也不协助拍电影啊，你要怎么做？那电影就是梦想，我就有这个梦，我就开始去跟国防部去谈，我想拍一个像 Top Gun 这样的东西。跟 Top Gun 这样的东西，很不好想，它太简单了，它是一个美国英雄片，英雄片就好人打坏人嘛。就是我也不认同英雄应该是这个样子啊，就是美国英雄都是反体制啊、反国家、反长官，他是个人英雄的东西。
我并不想做这样的东西，而且好人打坏人，美国爱打谁就打谁，台湾要打谁，我也不能说我跟中共要空战，国防部一定不支援我，也不能调一台去打日本。那北韩也跟我没关系，也打不到，中东跟我们也没关系，也不知道打谁。那我也不想做中国英雄，中国英雄跟美国英雄是相反，都是苦大仇深的，国仇家恨的，那个报仇的，我烦都烦死了，我不想当这样。现在当兵也不是这个概念，谁当兵是国仇家恨的，就故事想不出来，这个事情就卡了大概快大半年。那后来我听到一个，我去国家地理频道去谈事情，就是他们给我看了一段纪录片，叫《国道起降》，是讲 IDF 战斗机降落那个高速公路这样的，一个纪录片。其中有一段是李正亮中校，现在好像刚刚升上校，他的太太是盲人，我觉得这个实在是太精彩了。一个是纪律的，身体最好的，眼睛是世界上最好的战斗机飞行员；一个是浪漫可是看不见的女孩。这两个人的世界，戏剧就是做冲突。我觉得这个戏剧太有张力了。我就跟那几个女生随口掰了一个故事。我说，我想象的第一个画面就是那个铁达尼号那个 Jack 抱着 Rose 在船头在飞的那个画面。我说这个女孩就是因为特别浪漫，然后她眼睛又瞎，她看不见，所以她要她先生每天晚上讲故事给她听，哄她睡觉，就像李安小时候说故事给我听一样。那是他们两个最私密、最快乐的世界，就是战斗机飞行员那个眼中的世界是最美丽的世界。所以她先生每天晚上跟她讲天上有小恐龙啊，有恐龙啊，有雪人啊，小雪人什么，就掰那个故事给她听，哄她睡觉。就有一天他太太病重了，快要走了，他先生就违规把他带到了天上，就坐军机飞到了天上，到了他们两个最幸福、最私密的世界。下来之后，太太也走了就他长官，他先生非常的难过，他长官就处罚他也不是，不处罚他也不是，也不知道怎么办。他讲到这里，看到其他几个女生都哭了，就说：“哥，你一定要拍这部电影。”这样。我觉得这个点子，这个主意很好，我就从这里开始发展故事，弄了大半年，我就把这个故事，就是把它做完。可是之后就是噩梦一场了，就是你要怎么说这个故事，跟怎么做这个故事。因为台湾现在电影都不做research的工作，就随便瞎掰。空军战斗机飞行员是一个可能是最神秘的世界，你根本不知道这群人在干嘛。他怎么受训？他怎么专业的东西？他跟老婆怎么讲话？跟同学怎么样？飞机的仪表是什么？那个东西，那个是完全我们一个字都掰不出来。所以我们的research大概花了有大半年了。你要做4道research，从编剧开始，你要做很大型的访问，然后慢慢才把故事整理出来，才能够编故事。要不然你根本不知道他们在干嘛。然后你这故事编出来，空的东西非常多，因为专业的东西都不会写。然后再来第2道的research是制片他们要到空军官校去 long stay 去把它每个细节要搞清楚然后回来我们再填再修改。再来是导演组有7个人，有管场地的，有管服装的，有管动画的，再分头再把它再更细。然后还有一个 research 就是从头到尾所有的每一个细节都要有空军专业的人在那边帮我们解答，很多东西他们也不知道。你说像那 IDF 被雷击，大概没有能够生还的生还的人告诉你被雷击是什么状态，那个还要一格一格去想之后才能把这个故事才能落实下来这是他的困难就是你要怎么做出来，怎么说这个故事，怎么做这个故事。